歌手停办的事儿呢，大家都知道了吧？9月22日，歌手官微发文了，宣布停办，以后的冬天不再有歌手。该节目掌舵者洪涛呢，也在活动中确认了此消息，并且呢，透露了2021年将会推出一档全新的音乐综艺，歌手曾用名是《我是歌手》，2013年首播，连续举办了8年，一共呈现过888首歌曲，挖掘了一大批宝藏歌手。而各位呢，可还曾记得八位歌王？羽泉据说呢被洪涛一顿酒骗来了参赛的羽泉，一路过关斩将，夺得了第一届的歌王。胡海泉呢在比赛中担任串讲人，因为资知不分，遭到网友调侃"知哥"。歌王荣誉助推羽泉再度翻身，身价飙升，不仅呢成为了综艺界的宠儿，还举办了巡回演唱会。2017年，陈羽凡卷入了跟前妻白百合的离婚风波，形象受损。2018年，在羽毛成团20周年演唱会举办前夕，陈羽凡由于吸毒被捕，上了劣迹艺人黑名单，事业毁于一旦。如今呢，已经消失在公众视野，受到了陈羽凡的所累。胡海泉以后呢，只能够独自活动。玩音乐、当导师、做主持，虽然工作邀约不断，却难续羽泉时期的辉煌。韩磊力压邓紫棋，夺得了第二届歌王，反差萌的表现深受网友追捧。由于比赛时选歌太纠结，遭网友调侃为"纠结哥"。再度成名之后呢，韩磊并没有像其他选歌手一样的狂接综艺捞金，而是把重心放在了音乐上，连续4年登上了央视春晚，更为爆款电视剧《人民的名义》演唱主题曲《韩红》。第3届首发歌手阵容一曝光啊，韩红呢就被网友猜测为歌王。在总决赛时，他邀请了陈奕迅助阵，合唱了10年，结果遭到网友调侃喧宾夺主。在总决赛时，他邀请了陈奕迅助阵，合唱10年，结果呢遭受到了网友调侃喧宾夺主。当然了，对于国宝级的歌手韩红来说，歌王奖杯算不上是镀金，因为不管是拿奖之前还是拿奖之后，他的资源都是一样的逆天。上春晚、录综艺、发专辑、做慈善，总是是忙得不亦乐乎。李玟拿冠军在情理之中，和韩红一样，她也不需要歌手的加持。打拼到她这种级别的歌星呢，早就已经不在乎一个奖杯。比赛过后呢，李玟发了专辑，举办了演唱会，只不过事业得意，婚姻却失意。2020年初，传闻跟疑似离婚，虽然呢李玟没有正面回应，但是呢其胞姐却从侧面证实李玟跟老公婚姻关系破裂。据悉呢，李玟婚后曾经想人工受孕生小孩，为此还连续打针3个礼拜。最终却宣告失败。林忆莲拿出了2017年歌王之后呢，把事业重心放在了内地，录综艺、当导师，还为内地影视剧演唱主题曲，更是推出了新专辑《零》，还拿到了金曲奖最佳国语女歌手奖，事业在攀高峰。今年2月，林忆莲官宣与相恋8年的男友龚硕良分手，原因被猜测为年龄的差距，女尊男卑，或是相恋的时间太长。不过呢，随后却有知情人士透露，两个人恋情破裂皆因第三者介入，因为呢，龚硕良爱上了一位年轻貌美的西班牙混血儿 Jessie J 呢，尽管是因为突发疾病缺席了第8期节目录制，却依然最终拿到了冠军，也让他在中国圈了万千粉丝。不过赛后呢，他却没有留在中国发展。2018年，有媒体拍到 Jessie J 和前老板查宁塔图姆呢一起约会打高尔夫，恋情曝光。然而呢，随即却分分合合多次，两个人感情状况究竟如何，无人知晓。刘欢和华晨宇的冠军实至名归，却没有惊喜和悬念，也导致了节目的关注度和收视率下跌。洪涛为此遭受到了非议，还曾经在节目中自责落泪。今次呢，节目停办，除了遭遇瓶颈、收视和关注度下跌，还有一个原因，难请歌手，因为能请的都请了，该来的基本上都来了。歌手宣布停播，曾经的收视冠军，如今却沦为时代的尘埃。我是歌手第一季播出之时呢，不仅收视率节节攀升，更是创下了电视综艺节目的广告投放费的历史。总决赛的插播广告呢，被主动一线大品牌争抢。第一季我是歌手的空前成功，不仅让湖南卫视大大提升了自身的影响力，更是让许多原本已经远离或者是退出歌手事业的知名歌手，重新迎来了更大
的机会。参加第一季《我是歌手》的黄绮珊、羽泉组合、林志炫、彭佳慧等歌手呢，都在节目结束之后呢，获得了更大的成功和知名度。《我是歌手》第一季的成功呢，也让湖南卫视更加坚定地把这个品牌做下去。与此同时，《我是歌手》也成为了电视界一个响当当的节目，尤其是那些事业有所滑落的歌手，都希望能够借助《我是歌手》这个节目再度翻红。因为呢，有了第一季的先例，《我是歌手》第二季也加大了自己的投入，邀请了更多知名歌手，节目也毫无意外地延续了第一季的成功。尤其是参加节目的邓紫棋，更是从此呢在内地一路走红。参加歌手之前呢，邓紫棋主要的歌唱事业还是在港台以及广东地区，但是歌手之后呢，邓紫棋的演唱实力是真正的被内地观众所认识到。邓紫棋在节目中所演唱的自己创作的歌曲《泡沫》呢，也在当年成为了年度热门歌曲。从2013年到2020年，歌手这个节目呢，已经走过了整整7年的时间。虽然呢，因为节目版权的问题，中间有过名称的变动，从《我是歌手》改名为《歌手》，但是在7年时间里，在中国的电视综艺当中呢，歌手这个节目还是有着非常大的影响力，成为了业内纷纷模仿的标杆。我是歌手这档节目虽然来自于韩国的原创综艺，但是呢，歌手获得了版权之后呢，是做得非常的本土化，不仅是在电视节目领域获得了成功，更是被许多歌手视为一个特殊的舞台，包括薛之谦在内的许多知名歌手都曾经公开表示过希望能够得到歌手节目组的邀请。歌手尽管是改版之后呢，不再局限于邀请前辈歌手，歌手把目标对准了当下流行歌手，邀请许多颇有知名度的年轻歌手为节目增加收视率。然而呢，歌手这一档节目虽然获得了诸多的成功的荣耀，如今呢却也难走过7年之痒，面临停播的局面。歌手的官方社交账号中，在最新更新的动态里发文宣布节目正式停播，而歌手节目的总导演洪涛呢，也是在湖南卫视的共享会上告别，宣布歌手这档节目从此停播落幕。歌手节目组的突然宣布停播，在互联网上也是引起了不少的热度，尤其是该档节目的忠实观众都纷纷的感到惊讶和遗憾，没有想到这一档曾经轰动一时的电视节目，最终还是走到了停播这个局面。消息出现的太快，让许多人都猝不及防，歌手节目的停播让许多人都感受到惊讶。但是呢，如今的停播对于这一档已经播出了7年的电视节目而言，或许是最好的归宿。一档电视节目无论做得再好再优秀，也总有观众审美疲劳的那一天，哪怕是曾经引领一时的歌手也是如此。从歌手改版之后开始，其实呢，观众就已经出现了疲劳，再加上随后的节目总是争议不断，口碑和收视率都在下降，加上各种同类型的电视节目层出不穷，歌手早已经不再是具有以前的优势和不可替代性，这就已经开始宣告这档节目的结局。只是呢，人们没有想到这个结局会来得这么快。正如歌手的官方通稿所说，7年过去，没有什么是不可以改变的，以后的冬天不再有歌手，但以后的每一天都会有音乐。最后还是感谢这档节目曾经为我们带来欢乐，节目虽然不在了，但是那一首首动听的歌曲呢，仍然在这世间流传着。不管怎么样，歌手也曾风光大作，如今停办也算是体面的落幕吧。